Hello，各位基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舒肤基业小教室。我是皮肤科松凤医师，摩羯座的，只讲科学证据的松凤医师。这个月我们要跟大家继续谈脂漏性皮肤炎，谈脂漏性皮肤炎的春天发作问题。关于皮细胞包菌是不是脂漏性皮肤炎的元凶这件事情，我先给你们一个答案就是不是。那这就跟你们在一般的媒体报章上面看到的不一样。人们很喜欢对所有事情找一个元凶，可是事情其实真相都是错综复杂的。如果你去看各种的医学文献，你会发现，在脂漏性皮肤炎里面，皮细胞菌的健康人的皮肤上面大概占了70%几甚至90%几都有皮细胞菌，那就意味着即使你有皮细胞菌，你还可能是健康正常的皮肤。皮细胞菌跟脂漏性皮肤炎最主要的问题是，到底是皮细胞菌的增生造成脂漏性皮肤炎，还是脂漏性皮肤炎的人比较容易造成皮细胞菌的增生？这个其实是目前是倾向于皮细胞菌会恶化脂漏性皮肤炎，可是它不是引起脂漏性皮肤炎元凶。所以如果你在考虑要灭除皮细胞菌的时候，这是你一个很重要的参考的资讯。既然谈到皮细胞菌跟脂漏性皮肤炎的关系，我们刚刚说到皮细胞菌虽然不是脂漏性皮肤炎的元凶，但它确实会恶化脂漏性皮肤炎，因此适度的抑制皮细胞菌当然是很重要的。在抑制的部分，普通人的想法就是杀灭，可是你要知道，第一个皮细胞菌我们刚刚讲了，在健康人70%到90%之间都有皮细胞菌，那就意味着它几乎已经算常态菌。常态菌的意思就是说它 always 都在那里，你其实也没办法杀除它。因此，如果你要杀除它，显然是一个杀敌1000自伤800的行为那皮细胞菌的杀敌1000自伤800，我们有一些处理方法可以处理它，比如说我们可以擦抗霉菌的药物我们可以用抗头皮屑的洗发精，然后甚至我们早期在治疗的时候还叫病人把抗头皮屑洗发精稍微洗到脸上这样。可是这些行为在抑制皮细胞菌的同时，各位不要忘了，抗霉菌的药物它其实对于皮肤也有刺激，特别是你已经脂漏性皮肤炎了，在脂漏性皮肤炎发炎的皮肤上面使用这些抗霉菌药物，其实要非常小心。各位看过我们之前有一集叫做脂漏性皮肤炎不是绝症不是绝症的绝症，跟各位报告一下，其实我们肌肤监测10几20年以来，发现一个很有趣的题目就是当你在处理皮肤的健康的时候，你如果恢复它的健康状态，其实皮肤很多的常态菌它自然就会回归到正常的水平正常的水准这样。那也就是说，在对脂漏性皮肤炎的皮细胞菌的问题，我们提出一个肌肤监测医师的解法当你恢复了皮肤的正常油分、正常水分，然后让皮肤的角质乳化以后，皮细胞菌的食物，也就是我们的中性脂肪，其实会大量的减少，因为它全部被乳化掉了。然后中性脂肪减少的事情会使皮细胞菌它吃的食物少，它代谢的油酸就变少。那代谢油酸变少，皮细胞菌的种类跟它的数量也会减少。那在这种数量减少的情况下，其实皮细胞菌就不会再干扰你，它会变成常态菌。换句话说，本集的重点在这里。第一个，皮细胞菌会不会影响恶化脂漏性皮肤炎？会，但是皮细胞菌是不是脂漏性皮肤炎的主因？其实不是再加上皮细胞菌它又是一个常态菌，所以如果你要降低皮细胞菌，其实很简单，你从它的食物去控制就好了。就一个草坪上的兔子减少，你自然就会看到豹子狐狸减少这样。所以你好好的让你的皮肤重新恢复你的酸性保护膜，重新乳化你的中性油脂，你就会发现你的皮细胞菌会下降，然后你的皮肤就会恢复健康。这才是最好的、最正确的不会产生杀敌1000自伤800的脂漏性皮肤炎的治愈方式。如果您觉得舒肤系列小教室对您的相关知识有很大的帮助，我们感谢您点赞、订阅、分享，然后我们就舒肤系列小教室下次见啦！是不是还意犹未尽呢？想知道更多简单的皮肤健美知识吗？请扫描这个 QR code 加入脸书社团敏感肌酒糟与脂漏青春痘的自愈学习群。如果你习惯 WeChat 微信暖暖机界群，是所有华语界友的首选，界友多，讨论快，经验完整。这个 QR code 是管理员，让他带你进群，加入起立健康生技官方 LINE 账号，掌握每一则活动消息以及第一手肌肤新知、惊喜好礼、日常联系、最杀活动，全部都在起立官方 LINE 账号。心动不如马上行动哦！热烈欢迎您加入我们哦！